欢迎收看《永康新世界》，请帮忙按赞、订阅、分享、开小铃铛。今天请到的是张晋晋哥。各位观众，大家好。诚如我们上一次所讲的，这一次是我们风云际会在台北见面。因为这个没有感到这个就是新闻的热头，但是呢，却有长远的影响，所以我们这一集是录播，但是呢，它影响是深远的，它的意义是严肃的。的确是如此。像这样的场景，中美的旗帜在一艘军舰上面，双方的军人一块肩并肩，这画面还会看到吗？以后我不知道，很可能受降的时候，可能还是要需要的。受降的那一天，我们今天好好请到杰哥就聊他的专业领域，包括了在中美之间的造船业，还有在海上的话语权。因为我们知道，川普这一路打关税战，他口里面心里面念的就是希望能够把制造业拉回美国去生产，而且他非常想要去关注的就是把这个造船业能够重振起来。造船业你基础不扎实，你在海上怎么样能够像中国大陆下饺子一样呢？对不对？我们今天就好好来聊聊这块领域。我先给大家看一个图啊，从这个新闻事件拉出来聊这样的话题。3月中，解放军这个惩戒台独军演之后，山东号的航母群月底从海南岛出发到台湾南部的巴士海峡，刚好遇到了美国卡尔文森号的航母群。这张日期跟路径可以很明显看得出来啊，当时美军有可以绕道，然后到了关岛去几天。我先请教一下晋哥，这个是王不见王的默契，还是美方有什么样的一个盘算在里面？我觉得这个图其实就是只是讲了其中一种说法。详细的情境是3月28号这个从山东舰跟它的这个周边的几艘属舰，从这个就是这个海南这个海南岛的这个榆林港的外港出来。那也有人称它为三亚，但总而言之，那个是在榆林港的外面，那个出来，然后再跟斩江那边出来的编队驱逐舰的支队的部分的编队，在万山群岛的外海实施操演，然后在28号这个中午这个接近在下午1、2点的时候，操演结束之后，他就突然一下失去踪迹。那在4月1号刻意关掉雷达。关掉雷达之外，而且还有通信管制，而且它基本上只是接受就是北斗卫星的导航，然后就是这个开始了，就是一下解散编队，就是说我们都估计它是一个船团，但它咵一下解散编队。那到了4月1号的这个就是凌晨的时候，突然一下现身在台湾的这个东南部的海域。那他怎么过去的？那张图的话是一条直线，就是认为从这个万山群岛，就是广东的南部，唰就到那边。可是他不需要那么多时间啊，那到那边的距离很近啊，所以呢，一直有人就是在那边讲说，其实他解散编队变成就是分进，然后呢，这个就是大家各自这个活动运动，然后从这个马尼拉南方的这个海峡切入，然后一直这个切入到这个叫做菲律宾群岛，然后从雷伊丹过了 San Bernardino 水道，然后从雷伊泰这个岛的北部这样切出来，然后切出来之后是在这个菲律宾的这个叫做东部的那个外海，然后重新编队，也就是说他跟着他的八艘这个属舰，其中还包含一艘大奶妈，就是综合补给舰，就啪一下分队，然后各自也行动。然后因为大家都在期待它是一个船团，结果它各自行动之后，反而大家没有注意，因为那个地方本来就有很多商船。都说大家要关注由训转战这个事情，这个会不会是有点像打模糊讯号？不是由训转战，突然散了以后，然后再集结，就是做这样的一个演训呢？对啊，这个训练是吓死人呐！他就等于摸到你身边，突然。对啊，我说，因为大家现在都在讲说要提防这个由训转战的这个事儿嘛。由训转战，他本来就在训练嘛，然后突然散了以后，在你不注意的时候集结起来，如果真的要攻的时候，这个时间就可以攻了。就神不知鬼不觉摸到你东南，那他原来在你西南那边演训，对不对？然后呢一下不见了，然后你再现身在东南，那当然有人讲说，他会不会是说直接从这个吕宋海峡，这个就是比较靠近这个叫做吕宋岛的那边，因为它那个其实吕宋海峡是巴士海峡、巴林塔海峡跟巴林丹海峡3个海峡所构成的。那比较靠近南部那边呢，是不是利用那个这样一下
这个咻就溜过去。画那张图的基本上不是来自中国大陆的官方，而是来自一个军事的网站。那他所能获得的资讯这样，可是现在有很多的资讯强烈的显示，他很可能是啪解散编队，然后溜过去了。但我要问的是，那美军为什么刚好？美军应该是知道的吗？为什么他就刚好那这个时间是在关岛呢？那个时候他在关岛，是他预备在关岛整训，然后整补，然后前往中东。那人家呢？现在的话吧，说是王部剑往这边走，这个吕宋海峡这边切雷伊泰，然后切。把图再给大家看一下。那个雷伊泰，然后往下南切巴拉巴克海峡，然后出去就是巴拉望岛的南方，这样切出去。但事实上不是这样，事实上是他在那边关岛还没起航，他就走的他未来要走的前面。然后杵着他前面，就是一个实际上的巧合。你认为卡尔文森号当时要去整队去关岛，然后去往对，基本上是抢人家船头啊，那个别苗头的更可怕。一个是说，我走这儿，你走这儿，大家王不见王；一个不是，是知道你过几天要走这儿，我就从你前面这样冲，那个更可怕。那你认为是更可怕的那一种吗？我认为更可怕的那个几率是非常之高的。我就冲着你，我知道你在关岛要整装要去往中东的时间是大概什么时候？因为我就往你的头过去，你是这个意思吗？对，但4月1号那个演习又很奇怪。4月1号演习是早上7点半钟之后，透过微博的那个公众号东部战区发布的。那有三个很特殊的是：第一，他没有讲结束的时间；第二，他没有演习的代名。第三，他没有这个就是附一张图，这是未来在台湾周边的这个超远区这个区域那个区域，他没有附图，这是一个非常就是反常的现象。我个人那个有一个很大胆的假设，就是他发现我们注意到他在东南边，他事实上跟我们是一个不太搭嘎的演习，就发现我们注意了，他就顺便啪给你贴出来。你知道说，我们今天在那边演习，那代表什么意思呢？就不要放着河水不洗船，他成本最低，东部战区发一个那个就是微博公众号发一个消息，就把我们这边搞得一团乱。既然你注意到我了，那我就给你看，我们现在是一群，不是一个。不，你现在注意到我们一群了，我就告诉你我们在演习，哇，就开始紧张。可是这个跟他一般的演习不一样。我那时候有提出来，除了刚才3个，就是没有演习待命，没有这个讲结束的时间，或者说既定的时程，还没有这个就是划定特殊海域，因为以往都有说这个区那个区哪些地方要管制进出什么东西，对不对？这次没有啊。然后最后一个，他没有实弹射击的通报。就没有实弹射击的通报。我讲出来这个呢，马上呢，这个就是说，你要知道配合这个来，就是说那个叫做演出确实他们也很使劲儿。所以呢，这个立刻就是新华社或者央视就找了国防大学的一个张弛教授。这个张弛教授是个英国博士，是 Nottingham 的这个就是原来在 Warwick 念的，在 University Warwick 念的硕士，后来到 Nottingham 念的博士，也是留英的博士。不过他是在那个马克思教研室里头了，他不是，他可能是学国关，但是他平常是在教马克思的，所以他出来然后在那边解释说这个演习是如何如何。我是觉得，当然你都需要有一些宣传，但是你应该找一些懂的人出来。就这时候人家问他为什么这一次没有演习待命，他说因为已经是家常便饭了这个4冲阶段，所以不必待命。就第二天早上，东部战区最听我话。所以人家都觉得东部战区是我在中国大陆的在地协力者，是我的内应。为什么？第二天他公布了演习在中南部海域第二还有一个那个射击还有一个呢，这个演习待命也出来了，叫海峡雷霆2025A。你看没有？张老师讲什么，他就应什么。所以人家就讲说，这个人家都在天天没有这样补上的啦。不是，人家都天天指控说，你是中国大陆内应，结果现在证明东部战区是台湾的张老师的内应。我问一下，那个金哥，你认为人家补上的原因是什么？就是因为我讲的东西是太离谱了嘛，就是说那你认为为什么会这么如此的不寻常呢？因为他原来我觉得他就是放一个新闻稿就把你台湾搞得那个上上下下。那他真的就是想要试一次看摸过去有没有人发现吗？不是，就是放着河水不洗船你注意到山东号，那我就告诉你山东号是来围着你们演习。那事实上是不是不知道？但是呢，他那个靶讯去射击那个靶讯跟平常也不一样，他没有发对空管制了，他发了一个对海的管制，也只讲说军事活动在那儿，也没有讲射击禁止入内，画了一个在浙东的那个沿海。
哦，这个我记得好像是342号浙警342/25，这个一个这个警告，那个是在4月1号的16洞洞，就是下午4点钟才发的。然后呢，管制的时间从这个6点钟开始，然后第二天早上9点钟就打完靶了，然后演习呢，你知道这个从早上第二天4月2号8点钟宣布，这个就是海峡雷霆2025A，这时候立刻他们又冲出来，那个孟祥金这个少将那个教授也跑出来了，张弛教授也跑出来，又讲了个半天。就讲了半天，当天晚上11个钟头这个11个小时之后，当天晚上7点钟就结束了。我要问一下，就因为你刚刚讲说，你认为后面更恐怖的那一种，就是中国大陆的海上明明知道卡尔文森号在关岛，你接下来要出来，我就迎头过去，这个是比较恐怖的假象。对，而且这代表的是他背后的自信心是更强的，而且他解散编队让你摸不透啊。他不是用一个编队啊，因为那个海峡很窄啊，所以他各自行动，然后到那边到了那个菲律宾的东部，再把它重新集结起来。那我用中国大陆解放军海上的自信更强，才会做出这样的举措，这样的说法是这是合理的。合理的。那我给大家看一下这照片，大家应该不陌生，2018年的兰州号，当时美方的迪卡特号在南海宣称自由航行，这个大家一定印象非常深刻。就差美方说只差41米就要撞上，就是互不相让。那我刚刚说，如果这一次包括了山东舰明知道卡尔文森号它的行驶方向，它就迎头过去，或者是在抢船头，大家抢船头是吗？还有另外就是解散，让你摸不着，我又突然集结，代表的是自信心增强的情况确立了之下。那像这种兰州号跟美方的迪卡特号这么近距离的对峙或差点要撞上的局面，会对不起增加还减少？这个是外行骗你们外行的。第一，你有没有想这个图是谁造的？你有没有想过这个图谁造的？也就是说，当时有刻意放了，对不对？你知道中国大陆一个空拍机大疆好得不得了，美军没有这玩意儿，所以这个东西是有人在造。对不对？第二，这个东西在造，事实上是搭配了老早在空中待命的那个就是无人机。然后最重要，我们在航行之中必碰有个 CPA， 英文叫做最接近点 （closest point of approaching）。所以呢，它这个超过它这个时候，老早就过了这个 CPA 点，所以它在它的前面，它的速度比它快，对不对？毫无安全顾虑，所以它这边超过去，懂不懂？等于说你是在慢慢走，那边一个车哗就是过去，跟你而言完全非常安全。要是你速度很近，速度很接近，这样子是很危险。所以我跟你讲，那个其实在我们真正行家看，这根本没有任何危险。你可以帮我解惑一下吗？谁拍的？我认为是美国，它有事先就是释放这个叫做相关的空中的飞行无人载台。因为当时 PO 这照片出来就责，希望要负起责任的是美方的说法。对呀，所以我就跟你讲，这里头基本上来讲，他在那个地方去造，就希望造出像这种照片。这个照片其实你今天所有东西，大家船只上都要结算。那以后这种照片会更多更少？我觉得会更多。更多，对，因为美国原来是禁止卖大疆，后来说美军可以买大疆。好，因为人家做不出来啊，美国这个，对不对？无人机是无人机，你认为更多也是美方的一个，而且这个就责的一个做法而已。对，这是个空拍机嘛，对不对？海上的好，所以这些东西我就讲说，今天我刚讲那个 CPA Closest Point of Approach。每次大家那边讲，然后我就在那边讲完之后，我都把真正的这一行我们干海军这一行或者吃海上饭、商船的人，立刻嘴巴都闭上。因为那个其实摆明早就过了那个碰撞最接近点，那个是非常安全的，在前面抢过去。你是按照它的船头船尾的方向来判的吗？不是船头船尾，它有一个 CPA Closest Point of Approach，那个是一个可以结算的，你可以每分。它是交错离开的，对，每分每秒都要结算的。好，这个我今天请金哥来，最主要给大家来分享一个最重要的一个观点，就是自从川普上任以后，其实上任之前呢就已经开始讲了，要把所有美国要再次伟大，必须要把生产供应链拉回美国去。那从半导体这一个产业来看，他自认是觉得自己蛮成功的，所以各行各业他都希望这么做。
当中还包括了一个美国国力的展现，就是美国以海军立国哈，全世界海权最强的美军。当然，他要更扎实的造船业的基础，所以川普透过了关税战，也希望把造船业能够再次的重振起来。我们给大家看一下美国的智库 CSIS 战略及国际研究中心，它这篇文章，这个特别要请一下金哥帮我做分享哦。它的标题就是写造船之战，因应中国军民两用的造船帝国，就是美国怎么样去对抗中国大陆的造船的能量。美国贸易代表署要呼吁盟友一块用政治力去封杀大陆的造船业，这包括哪些做法呢？包括了川普最近签了一个，给大家看下一张，川普最近签了一个最新的行政命令，就是未来中国大陆籍的船只靠港口都要加靠港费。他后来又叫停了。这个又叫停了，对啊，涉猎内人啊，每次在那哇哇哇哇哇叫完半天，然后就停了。好，不过他有另外一个说法，就是美国的货物以后也不能用中国大陆的船去运。这个美国的货物基本上就是一个很难去定义的，到底多少是美国货？对，还有他还要用关税啊、政治力啊，就是反正用他自己能够想到的方式啊，去把这个造船业拉回美国去。那我先问一下金哥，你先帮我们去举个牌好了。他这个一厢情愿的做法，终究会成功还是失败？先比全国差，差。先简单的讲，后面一个一个细聊，为什么差？我想啊，第一，不要以为自己啊这个最聪明，别人都想不到。今天的问题是你做不到，对不对？前面的政府哪一个人不知道这个就是美国的那个制造业在空洞化？但是这是当年的，就是说全球化的产业链的结构，然后事实上将高污染、就是说那个叫做获利空间很小，很多地方都要转移出去。你在这边你没办法获利，转移出去可以降低成本，然后增加获利。所以人家讲说美国到后来只有那华尔街的服务业、金融业，对不对？但是问题是本来要就是这个全球化就是会追求各个的分工。那有很多人指责说啊，你这边你耗能最多，你这个什么东西产生的这个温室最多，你应该要罚钱。人家就讲说对不起，我这些东西最后生产都是给你们这些国家用的。所以我们今天有很多东西真的是说理是吵不完。但是 CSIS 那个研究团队吵起这个事情的时候，我还是要提醒他的这份报告这个厚达几十页的在出来之前呢，其实我也写过文章，也这个评论过这里头的报告，其实品质真的是不敢恭维。他特别有一个2页的东西他是在那个国会对着一个这个委员会作证，提出一个2页，先做了一个序曲，先打了一个广告，然后这个再出来。但是出来之后，你去看那个东西的点阅率，以及造船业去再引注这个。抱歉，美国也有很多造船专业的网站，也有很多美国造船的专业的期刊，完全就没有重视这个报告。所以这个报告可以满足就是非专业人士的这个认知需求，但对于专业人士，人家知道这个是根本就是做不到的，就是揣摩上意写出来的。不是政治正确，但是真正的做这些的人他没有说是真正的是在造船业里头就是这个待了很久。像我认识一位德国的这个女性的教授，她现在是在这个基尔的一个这个就是智库里做事。她是原来在德国船厂里头当了20年的这个研究者，她写出对于中国大陆的海军的研究，那个是你知道。你刚刚举差，你讲了好几个原因，包括造船业基本上一个高耗能污染的环境。不，它不仅是高耗能污染，应该是这样讲，它是个火车头行业。美国没有。对，你看到的造船，它即使底下有冶金、机器制造，有这个什么什么，这个一大堆。你造一个船是很多东西要把它斗在一起那是个拼起来的，对不对？而且你今天一个造船，假如说你要去拼。你物料要管理，人力要管理，设施要管理，对不对？你造船有的是在平台上，有些是在那个船体工厂里头，有些是在船坞里头。你造船的人力，你就夯不啷的这2000个工人，今天先造这个，还是明天先造这个？你要发工，你要管理哪些是急的要交件的船，哪些是不能急的要交件的船，哪些是你擅长的，哪些是能有获利的空间。
天下啊，没有人会做这个就是赔本的买卖，而且中国大陆的造船业啊，它的起来啊，不是只有中央去支持，就是说这个叫那两个就是船舶集团的重工啊，这个船舶重工集团这两个集团，是很多的省级县那个地级市，他们也都有小船坞。对不起，那整个的造船那个网路啊。那个这个小地方也有要支援搞小渔船的，对不对？也有很多是要专门做这些游艇的，所以它那个网络是非常之复杂，不是只看。所以这个研究团队只看到那个就是说，去那几个造军舰的造船厂，他不知道那个整个网络结构是非常之复杂，只看到冰山那个上面，他不知道它底下。它不光是只有那两个造船集团啊，几乎是个全民运动啊。对，大家有一个形象上面的概念，造船业不是拉一条线，是一个绵密的蜘蛛网。美国基本上是要什么没什么，那中国大陆呢？是方方面面各方面都有。大概知道中美的一个状况之后，我们一个一个细不了中方跟美方现在有什么没什么部分。我稍微再做个补充，刚刚金哥有提到，本来川普要签靠港费。要增加，对不对？对，其实后面就是因为有机构去调查，这些船公司因为靠港费增加，所以比较小的港它就没办法停，它就可能集中只有在几个大港。对，那美国的农民他们种的农作物就必须要开车把它运到大港去送上货柜，所以它的成本反而更增加。这也可能就是这些川普后来没办法执行的原因之一了。没，那个报道并不是完整，因为他基本上农民从他的那个生产地是做铁运，然后到那边。但是你大港船港，因为它的很多的海运的运输要牵涉到船期成本，还有运谷物的船也有专门的这个特殊船舶。中国大陆造船业其实你不要光从造船这两个字来看，因为有很多的造的特种船舶，那个是很可怕。有很多东西，譬如说海上专油平台，对不对？那些什么半潜船，对不对？或者说是那些这个上面有那种，现在有个叫自身式船舶，有4根或6根那个柱子，然后把那个船整个撑起来的这一类的特种船舶之外。中国大陆现在最新要进军的是跟意大利那边去合作了，开始造那个海上的那个游轮就是那个享乐去观光的那个游轮。他现在在造第2艘，所以他在开拓很多各个不同的市场。你要知道，原来中国大陆没有那个能量造那个海上游轮。我那个印象非常深刻，当时接受意大利委托要造这个游轮的时候，很多媒体都在准备看笑话，因为中国大陆在之前没有做过这么大的游轮，大家是存疑的。不仅是大，而且里头用的系统之复杂，结果他不但吃下来，还居然把成本降低了，然后马上后面订单，所以基本上来讲，他也有失败的案例，也有这个案例，但是他也呢非常就是说这个认真，然后呢去这个东西是脚踏实地硬碰硬，像很多的在高纬度或者极地很多严酷的环境下，挪威的造船那个造的东西，他也是潜心向人家挪威去学功夫，后来才慢慢造出这个相关的平台的。我们就给大家看最近只要新闻讲到中国大陆的船，讲到军舰就讲下饺子，速度之快，就像是煮一锅水饺一样。像这个新闻写说，中国下饺子，解放军5000吨级的054B 首舰入列主打逆中。我们看到都用下饺子的形容，就是它速度非常的快。1999年，中国大陆造船厂占全球商用的货运量只有5%，这个数字到了2024达到了50%，我甚至看到有53这样的一个数字。所以它的造船的技术跟能力，刚刚金哥提到很多是慢慢堆叠起来的。它怎么堆叠过程？先把它干掉他的最大的对手，原来那个时候是日本，现在是唯一还可以跟他韩国。那问题是就是说这些东西都要有很多的配合，只要你有一个环节松动，你知道我们在这个就是这个英文上讲说最脆弱一环 the weakest link， 你的罩门就是会暴露出来。所以中国大陆尽量都是自己能够产制，然后来带动这些。我刚刚的数字1999年5%到现在50%以上，花了20多年的时间，对啊，20到25年。都从省级到中央做些什么样的事儿？
这里头之中当然有政策性的诱导，有说是这个造船相关的法规的规定。另外一个海洋开拓的事业，你也要培养，就是要有同样的人才、人力的培育，无论是工程的、机械的、船舶的、船用电子的，或者航海法规的，这个是一个就是铺天盖地的社会运动来去这样投入。社会运动不，这是铺天盖地，但是呢，就是大家来发财，一起发洋财。对不对？因为你要变成要有获利的因素，你才能诱导嘛。所以中国大陆基本上来讲的话，都要继续走获利的导向。但是获利导向呢，有很多就会伤害到品质。但是呢，到目前为止，没有人对于它的造船的质量中国大陆造船的质量这个受到过就是负面的评价，而且往往呢，它的本事就是把很多东西能做成白菜价。而且有很多特种船舶，譬如说极地航行的破冰船，这个海上钻探的这个就是平台，很多地方它其实都是做出来。还有一个就是海上那个箱网养殖现在有那个养殖船，对不对？还有那个 LNG 船，这些的东西都是它在每一个领域尽量去突破。但中国大陆呢，有些思维概念你不得不佩服它。我们讲一个最简单的比方，你知道那个码头的那个吊那个货柜的那个起重机，现在全世界大概80%、90%、90几都是上海建华。我提一下，打个岔，就是中国大陆、苏美大概剩下10%左右的货物，对不对？有一些是无法取代的，像您刚提到这个就是其中之一。对，那个吊的那个起重机，那个起重机是10几层楼高，以前上去要提个尿桶。你只能到上面，对不对？那没办法下来，要待很久。对，可是现在呢，人是在底下吹冷气，为什么？因为它有很多遥控的镜头对不对？然后都可以知道你让你的感知你那个 SAS situation 状况感知 situation awareness 的可以覆盖全方位。第二，人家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上海建华在做这个事情的时候，那个时候能运这些大家伙的船都是荷兰公司。荷兰公司呢，专门就搞这个生意的，就那10几艘。这个上海建华说：“这个我不能这样搞。”他说：“这样我们造一批船，也就是说你什么时候要，我就用我的船给你订去交货。因为以往交货你要去看那个就是荷兰船的公司的脸色，他就这个然后交货，对不对？然后就人家定什么时候要，什么时候就有，什么时候要，而且运用了自动化，而且运用了很多的这些东西还有很多的就是摄像头，所以让人家不必去爬那个在底下那个工作环境也好，那整个作业的效率也高所以它要随着科技进步。很多的西方在商业的运作想到不是在增进，而是想办法专利，然后排除人家的加入。他现在的中国大陆是问自己，我能不能做得更好，一天一天，而且他能够去弄一个船队专门去运，你什么时候要这个吊架，我什么时候给你运到。前一段日子我们在基隆外海不是有运那个吊架的，然后撞在那个就是外木山吗？那就是那个专门的运这个船。那我再给你举个例子。你哪天去打一个 BYD， 比亚迪，你去看那个比亚迪有那个整个运汽车船上面写个 BYD， 它这船是他的，船是他的，所以很多的做汽车要外销，他在看那个汽车船的脸色，有一些什么专门靠这个什么这个瑞典的船舶业，这个叫做法国的船舶业，这个汽车船要看那个脸色。BYD 看了上海建华这个运作模式，我既然要做这个外销，对不对？我就去做一艘船。好，我要稍微花点时间把刚刚金哥讲的这么多方方面面呢，稍微做个梳理。这个造船业能够在中国大陆起来，方方面面包括了很多项目。对，教育要培养人才，政策要引导，市场要有力之所向，是要能够赚钱的。那中国大陆在这一方面有个特色，它可以因为需求而做出一条龙的服务，然后做成白菜价，商品又不差，因为讲的是商用船，人家买商用船是要赚钱的。如果你烂的话，市占率也不会超过50%，是这样花了20多年累积起来的。现在川普希望透过政治力把它全部拿回来，这恐怕很难，因为你等于每一个环节你都要重建。对啊，从教育要培养人才开始啊！哎呀，这个事情没有那么简单。美国那个海军陆战队最近换装了他的那个就是2栖的车辆，那个2栖车辆是意大利的轮式的，还不是履带。你知道他们
研究的那个所谓的那个快速的那个登陆那个履带车也失败了。所以美国你在讲这个，就是说 F-35可能是少数几个成功了，滨海战斗舰、什么梦幻型的这个叫做驱逐舰，对不对？海狼级的潜舰，美国有多少的军品现在都失败，所以你有很多东西你要想把这个慢慢就是说把它弄回来，这没有那么简单啊。因为刚刚金哥用一个像社会运动般来形容这个中国大陆的造船，因为过去20多年的发展，下一个就是电子晶片。你刚刚讲的还有一个心态的问题，西方是用专利去排除竞争，那中国大陆你看，包括这次 DeepSeek， 它是开放式的、开源式的。它就是建构一个基础之后，大家用他们的模型也是 OK 的。它是希望能够在这上面能够做得更好，它就是可以把它做成更普及的感觉。不，可是另外还有一个中国大陆其实就是充满了各种的那个什么忧患意识中国大陆在很多高科技的这些社群之中、网站中，永远会有一堆这个我们做不出来，这个我们再做不出来，这个只有日本做的，这个只有德国，这个永远会有一张那个清单，不断在提醒你，你不要骄傲。我们现在有很多东西还要靠别人。这就是说，你必须要有一个那个体认，就是说，你很多东西你希望自力更生，你很希望的。中国大陆造那些基础建设，什么基建狂魔，你有很多那些，当年德国卖那个开那个山洞的那个东西，对不对？不是很轻蔑说你们中国人一辈子100年也造不出来这个东西。就现在呢，全世界那个开山洞的最好的基建。不过看在西方眼里呢，美国就会认为说你这么成功一定是有问题的，你的技术可能是透我的，要不然就是靠政府。看这个新闻 ，CSIS 就指出像江南长兴，我这个是引用那个金额文章里面的图片他说江南长兴是一个民间的造船厂，不过也就是说了军方的委托打造解放军的主力船舰，所以美国认为这中方的造船业都是接受了政府的补贴、免税、特许营运，是不公平的竞争。其实这样的说法是非常熟悉的补贴就可以做得起来吗？不可能啦！你知道，你这个就是说，你的这个叫做专门做防务的那些产品的部门，以及跟那个它这个里头资本的切割跟独立，其实美国这个他都没有想到这个军民融合这个概念人家是这个是叫做中国大陆是向学美国的，向美国取经，像那个波音就是这个标准的军民融合，对不对？可是美国可以中国大陆的话就叫做补贴。对啊，可是它之间相互之中的技术资源跟专利资源是最重要的。那个人力之间的调拨，你今天做军舰跟你做那个，有的时候会切割，但最重要，它两个在军民融合之中非常强调这个资本两者之间资本要搞清楚，就不能搞混。搞乱，你也不可能用就是民品的收入去贴军品，这个军品呢也必须要能够有获利。所以他这个东西是讲得很清楚，因为你今天要去让我今天讲实在话了，就是说，假如今天这个就是解放军的海军把这些造船业当作他的长工来用，那这个永远是不可能不让这个就是说造船业站得起来。你必须尊重它是将本求利，它有获利空间，利滚利才会有更大的诱因，它做出更好的东西。所以中国大陆海军呢，它的自己的修造设施，它有自己的海军的造船厂，也有自己海军的维修厂。但是造出来船，将来是到海军的厂继续做深度的维修，这个里头有它一定的运作的机制。只有这个我不是我讲这个三脚猫学者。第一，搞不清楚中国大陆那个造船那个版图的是多大，挑出几个船长，然后弄几张照片，然后就在那边指控别人之间交流去在那。对不起，人家那个股份是上市的，你上市了，然后这样去贴补，这是不可能做得到的事情。股东不同意，而且你要知道，他最糟糕的是这个研究学者没有好好去看每个这个造船的集团它不光是只有造船这个事业，那是主业，但是它有很多的，你知道，其中还包含金融、房地材料、船机、机械，你知道，等等等等各个，也就是说，它能够相互去支援。你要知道，光是一个今天融资调拨，对不对？你一下接了10几个船。哪些东西要先采买那个材料，还是要做进行哪些地方来收货款？你没有一个好的账房先生，你这个造船厂早就倒了。所以人家今天造船业能够做起来那真是
八仙过海啊！你知道这个叫做武林各大门派啊，就共集聚阴堂才能把它做起来啊。没有那么简单的。对，刚刚这个提到，就是过去20多年来，中国造船业可以这样子从5%到50多%的市占率的一个重要原因。其实造船业所需要的原料，我再帮大家做个补充啊，包括了有工具机、船用机械、主机、辅机、航海电子仪器、导航定位设备。如果整个造船业为首的完整的体系要画出来的话，就像金哥所讲的，那复杂的程度超乎大家的想象了。但美国现在的造船业呢，几乎就现在画面上这个是他们的军舰的造船厂，因为美国这是 Newport News 是吧？美国就是基本上重工的制造都已经萎缩了嘛，技术工人也在缺，所以中美海军的竞争，造船能力是最基本的。但川普就希望要力挽狂澜，敦促能做的事情就是包括了自己跟美国的盟友去联手想办法去压抑中国大陆的造船业。所以他的做法就是包括了下一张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要放宽军武出口，这样子让军火商有利可图，那就可以有更多的诱因去生产。金哥可以补充。我跟你讲，有很多国家今天要是去美国的造船厂看过一遍，他们绝对不会跟他订船。这个讲到最简单，他这个造那个像我们的那个 Perry Class 那个那个 Ingalls 跟那个就是 Bass Iron Works BIW 船厂，你去看看那个船坞下面全都是那个麦当劳的汉堡的那个袋子跟薯条的盒子，没有工业，就代表管理不好。什么管理不好？这毫无工业纪律。你去毫无纪律。你到小港啊，我们的那个台船国际，就以前中船后来改名啊，叫台船国际啊，你去看看，只要有一个绑腿没有打确实，那天就没有薪水。每个工人什么绑腿？就绑住的底下腿，因为这个裤管啊会勾到那个船上太多钩子，不是会勾到很多那个船上的那个零角角，所以他都要打绑腿，跟我们登山军人一样打绑腿，把外面那个裤管给绑住，然后所以而且要穿工作靴，然后那个戴那个安全头盔，那个一定要弄好。那个我们这个就是说，基本上来讲，中国大陆也走过那种工业纪律不够好的时代。可是你知道，人家能不能向你订东西，你就是完全看这个。而且你去看看那个卫星空照图，中国大陆那个船坞旁边每一块的那个物料堆的，是不是都推的跟方格一样？那个废料斗离那个就是要用的料离得远远的。然后每一个管线各种的管线都给你弄得整整齐齐，标志都很清楚。你去看过美国的造船厂了？我去过了，所以地上真的是有什么麦当劳可乐这些东西啊？哎呀，在那个船坞下面那个里头，而且因为这些垃圾而起来的那个就是说那个火警那个经常发生，所以我就跟你讲，这个人家曾经这个就是晶片业在马来西亚这个发现做出来良率不够。后来呢，他们就去研究整个过程。那个顾问就讲说，你能不能供应一个就是大的公共浴室，让所有的人在中午休息的时候可以提供大家洗个澡。后来发现良率非常高。你知道吗？人把自己弄得干干净净的，就会把自己的工作弄得干干净净。所以你真正的看门道他们这些人都是看到在造这艘船。人家真正看门道是看你这个里头整个工厂的设施是不是干净，人家堆放物料了是不是整齐。那美国的技术工人无法训练吗？纪律无法要求吗？对不起这个最近呢有这个一个报道说，德州造那个 Louis Vuitton 那个就是那个工人这个就是说，因为这个工会，然后他用这个很多的翻工来制造，所以 Louis Vuitton 只有那个低阶的低端的商品敢到美国制造，其他还要是委托其他国家来制造。那你的意思就是说，照这个概念下去的话，所有川普希望拉回去美国的生产制造业，尤其像精品这一些，能够做出来的东西，反正比之前还要更烂就对了，价钱更贵，东西更烂。我们不知道，美国确实有些东西还是可以做得很好，但是美国确实在整体的工业纪律跟工业的素质是在这个衰退。而且这里头之中，他讲出来一个东西就是其实我觉得也是蛮值得我们去思考。他也知道有些问题，譬如说 DEI， 譬如说工会，譬如说很多东西，
对不对？美国的工会啊影响之大，而且啊就是说让很多的就是这个就是就业的成本啊，确实啊就让人很头痛。所以台积电到 Arizona 去那个建厂啊，也面临了很多工会的这些的问题。所以美国今天啊，这个冰冻三尺啊，非一日之寒，所以它真正也确实就是说面临很多的问题。这个不是说那么简单。美国的工人有经过那种勤劳痛苦，而且然后没有工会，工人被剥削的那个年代。但是呢，就是说你今天美国不要忘记，它曾经是真正的工业大国，是制造业生产，而且是全世界的军火库。二战的时候，它下军舰也是下饺子一样，对嘛？那也就是说，你有它这个条件啊，对不对？你知道，你这样讲的，我想起那个闪舞那个女主角是电焊工哎，是吗？Flash Dance 啊？对啊，那个中间有一个她是电焊工那个影片，我不知道。你可能太年轻。那部电影我看过啊，但是它中间有他去当电焊工，他是电焊工啊。那个 Flash Dance 的那个女生是电焊工啊。对呀。是我不记得。你只看到人家在跳舞的那一段，对，没有注意到电焊工啊。电焊工的时候他有戴个面罩就是。OK。但是我就是要讲到，其实我们要想到。就美国那个时候，就是男女都投入，然后没有工会的，但是有很多工会到后来就是变得很政治化，也是造成很多的经营业者的困扰。所以美国之所以很多的工业会出走，也有它的环境使然。一代一个环境不一样。所以川普啊，不要认为只有你想得到。你想得到，别人都已经想得到，只是你做不做得到的问题。还有一个更关键，我连续看2个新闻给大家看一下，就是当今美国的造船能力是中国大陆的100%，主要是现在美国军方还有需求，就撑着美国的造船。就算增加了预算，不过美国依旧是劳动力短缺是关键。刚刚金哥提到另外一点，劳动力短缺之外，还缺的是他们的劳动的纪律。所以要培养一个造船人才，现在美国的环境跟文化还有背景，包括了工会跟DEI 多元等等，不容易啊。那更关键的是什么呢？再给大家看一个更实际的，美国也不是说不爱国货哦。夏威夷航运 Mason 在2022年就准备要跟美国的造船厂来订一个货柜船，当时收到美方就是造船厂的报价是3亿3千万，中国大陆造船厂人家给你报价6千万，差了5.5倍，怎么买？数字说明一切。那美国造船厂根据分析师的分析啊，最大的挑战就是在市场的需求。中国大陆造船厂可以按照业界的需求生产船只，而且就像刚才金哥讲的，东西可以做成 CP 值高的白菜价，而且品质也不差。而且你什么时候希望交货，他就给你什么时候交货。你有没有想过上海建华或者 BYD？ 因为中国大陆比较没有工会要求休假。不，中国大陆这种意识也在觉醒。但是中国大陆啊，就是说今天面对啊，现在啊，就是说这个关贸战啊这些东西，中国大陆知道，只要它真正的乱掉，他们就再也社会要跟着一起乱。所以现在是大家都不希望它乱，所以谁能够稳得住脚步，谁能够站住阵脚，谁就赢。你犯了那么多错误，所以现在今天讲的实在话，中国大陆也不希望这样去需要这样对打下去。但是呢，川普也希望啊表现有这个求和的空间，但是有很多东西是结构性的问题。中国大陆啊一再的在公布的就是说资料就是显示，哎，你要搞清楚，你卖给我的东西是我不做的，我卖给你的东西，那这个就是说是我做的，对不对？你今天要了解一件事情，你到底什么叫公平嘛？对不对？你美国3亿人，一人买我1块钱的东西是3亿，对不对？我有13亿，我一人卖1块的东西就是13亿。那问题是说，对不起，我人口这么多，你怎么可能会？你要能够生产出来，然后让我13亿人都买你1块，你早就赢了啦，对不对？所以今天的很多的问题，不光是说你去压迫别人要去买，你要做得出好东西让别人买呀。对不对？所以中国大陆今天它的造船业能够兴起，它是因为市场导向啊。它今天无论再怎么补贴，你万一啊，哎，对不起，我们补贴裕隆也补贴了很多年呐，对不对？我们也没有补贴出来一个像样的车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市场跟效率，它的质量跟效率了，对呀，效率是一个很大的原因。你去问这商人，商人都讲说，政府啊少管一点，我们就可以长得更强，长得更壮。不过，像川普心中念兹在兹，要美国
再次伟大，它包括要巴拿马的运河，要美国自己跟盟友去围堵中国大陆的造船业的发展，它着眼的不光只是商业的船只而已，它当然更希望是中美之间在海上的话语权的部分，才是它更在乎的原因之一吧。我想这必然的，但是对于海上事业的经营啊，其实不光是这样，商业的航运之中跟军事的航运，军事的这个就是说护航的能够涵盖的范围啊，其实啊是有时候不太相称的。所以中国大陆啊愿意啊去说，哎，我去索马利亚打海盗，希望这个提供相关的这个公共财。这个是有很多的因素，一方面也是社会的这个就是说整个全球的正面形象。中国大陆为什么那么积极去参与啊？在马来西亚飞机掉了，然后赶快去这个协助；印尼海啸赶快去援助；这个东加这个发生地震啊，这个有海啸赶快派船又派飞机，这个有很多这些啊纾困救援的东西，也是增强自己的这个国际形象。我们现在在讲话的当中，中国大陆的那个就是和平方舟还围绕着非洲来这边巡回的义诊，所以你要知道，海上的事业之中是很多元。而且很多地方去发展的，但是到今天为止，我们发现，在海上啊，去悠于这个就是说这个海上的游轮啊，加勒比海啊、地中海啊，或者什么东西，这个是未来就是14亿的中国人，万一要进入这边那些的游客，那个你有没有想到，那个是更让人家惊讶的一个市场，对不对？所以今天他为什么会想到我要去投资这个？那个就是说，邮轮要去跟 Costa， 然后去这个合作，然后去建这个邮轮，这个方面将来有无限的成长的空间，对不对？我们将来希不希望这个就是说有这个我们现在只有这个台湾这个到这个叫做这个琉球的，对不起啊，那边有多少港口，对不对？你现在非要把两岸关系搞成这个死样子，对不对？专家就有做个警告了，因为造船业。从刚才一路金哥的铺陈，不管从地方到中央，你一个政府要去推动这个产业发展，它的面向太广了，至少10几年、20年的堆积起来。川普希望在他的任期当中能够把这个事情搞定是不可能，但他的做法会让成本增加，会让这个全球的供应链被打乱，这是会发生的事情。我看啊，这个做法不知道怎么样，但做梦倒是做那种很好的梦，对不对？但我刚刚讲到，美国要再次伟大的话呢，造船能力必须要有，这在川普的蓝图当中。但我们就来看，从造船业的能量去拓展到军事上面。好，美军给大家看下面这个新闻，美军的船舰目前大约是300艘，中国大陆的海军是360艘。但是虽然数量多，解放军的数量多，但是船的吨位目前是逊于美军的，造船的速度超过美国，但是最尖端的科技美国还是掌握，所以两个各有擅长的部分。美国智库做了一个统计啊，美国造船厂的效率差，打造一艘航母大概要11年，驱逐舰要9年，而且费用是不断的飙升。我们刚才看，光一个商用的货轮就要差5.5倍了。目前美国海军依旧在战斗经验、船只的吨位总数，还有电子设备是占有优势的。但我刚才也提到了，中国大陆就是快，数量多。所以金哥怎么观察中美在海上话语权的消长？就如果是用军事这个力量来看的话，我想没有真正打起来之前，谁都不敢讲。没有打起来不知道。对呀，当初事实上这个在甲午之前，人家也不知道，就是说北洋军排一排，看起来也很壮观。对呀，而且日俄这个在海战之前，对不对？所以就是说，人家慢慢的崛起，你可能有些增厚，你也可以有些这个就是警觉。但是你要知道，海上争雄啊，毕竟是一个。就海洋的事业必须是一个利滚利的世界。那今天你想到一直是海军，你要去争取，那中国大陆也必须面临一个问题：你建设这么强的海军，你建设这么大的海军，你究竟是